白话佛法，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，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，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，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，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，修改我们的命运。请收看卢台长的白话佛法。佛经里说八万四千虫卵，虫卵微生物已经获得科学家的论证，也就是说在水里面还有在人的生活当中有八万四千个虫卵。所以你看法师为什么这个袖口特别长，你们知道吗？过去古时候这个水啊来了之后啊，因为佛陀看得见这个水啊上面有很多的虫卵，所以他就拿个袖口这么把那个虫卵弄到边上去，他都不用手的，手脏嘛，怕被他们弄死，拿个布就这么轻轻，对不对啊？就是喝水的时候都不要把虫喝下去，你们看不见，现在微生物现在显微镜都能看见，所以你们现在很多人都不懂这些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要懂得怎么爱护生物，爱护众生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现在的孩子学佛的人，就是蚊子来在脸前也是这么赶赶。如果你嗔恨心一起，你已经有嗔恨心了。厉害的人就是他亲你一口，你一掌就把人家生命夺去了，那对不对啊？所以人生要懂得一个道理啊，我们看得见的和看不见的所有的微生物啊，佛陀在2500年之前就看见了啊，所以有限的科学并非是人类了解这个世界唯一的方法。我经常跟你们讲，60年代很多人生肺结核死了，一听到肺结核就像肺癌一样。我问你们，那个时候科学家没有发现癌症的时候，癌症有没有？只是没有发现。所以我们没有看见菩萨，你就不能说菩萨没有。你在空气当中看不见空气，你可以说空气没有吗？就是这么简单道理。所以我们学佛做人要懂得知觉明佛菩萨，不觉明为凡夫，讲出去的话人家怎么样感受你要懂的。我今天这句讲话讲出去，人家开心是不开心啊？我今天这盆菜端出来，人家喜欢吃不喜欢吃，你要知觉的呀，你自己要知道，要有感觉的呀。所以很多人跟领导讲话，为什么这个人到哪里都倒霉，都被人家赶出来啊？他永远不知道他讲话会得罪领导的。有的人根本不知道自己的语气。对我们学佛人啊，有时候你要知道自己情况，你才能做好这个事情。如果你不会缝纫机的，你说我来踩缝纫机，你肯定不行。你不会开车，我来试试看，你不行的。你今天要了解自己。所以学佛人必须了解自己啊！你如果不能感觉了解自己，就叫凡夫，听懂了吗？如果你能了解知觉明佛菩萨，就是成为菩萨。这个人一讲话知道人家反应，哎呦，我不应该再讲了，我知道了，再讲他会不开心了，我今天要当心了，不能再发脾气了，再发脾气要出事了，我今天头有点晕，今天不开车了，这个叫知觉呀，帮助别人，哎呦，我不能再帮了，帮了我要背了。今天我不能跟老婆讲，老婆今天情绪不大对头，我再讲下去晚饭没吃了。你全要懂啊，这叫知觉，菩萨的就是智慧啊，对不对啊？很多人已经知道老婆今天不开心发脾气的，或者有时候生理上的，老公还要吵还要骂，到最后啪锅子就甩了。他平时不敢甩。他发脾气的时候就开始摔，所以觉而不迷，觉悟的人不会迷惑的，
啊，你说这个人什么都懂，很觉悟，这个人不会迷惑，啊，所以这个人如果人很正，什么事情，哦，这个不能做的，这个不如理不如法，我不能做，这个可以做，学佛帮助别人可以。哎呦，你叫我去做这种，啊，动小脑筋、小偷小摸的，哎呦，这些都占人家便宜，我不做的，绝正，我这个人很正，所以叫正而不邪，啊，正而不邪。你看一个人很正的人，他不会邪的，他不会出事，对不对啊？啊，如果你很干净，你这个女孩子很干净，师父经常鼓励了，女孩子要干净啊，啊，你不能先干干先干。一个女孩子如果觉得这个我要干净，所以不管男孩子喝杯酒吧，我们喝杯咖啡吧，去跳个舞吧，不去，那这个不去。我不可以，你很干净，你就叫净而不染。干净的人不会染浊的，不会有污染的。大家听懂？啊，叫净而不染。那么我刚刚跟你们讲的，这叫觉正净。那么就是我们佛的叫自性三宝，这以后记住了。佛性的自性三宝是什么？就叫觉正净。明白吗？所以今天跟你们讲的，啊，觉就是一门法门了。一个人能够觉悟，他就有一个法门了，叫觉门。听得懂吗？啊，不是单单心灵法门了，觉就是觉门了，啊，啊，定是什么？定啊，我告诉你啊，定这个人呢，啊，要上根立志，也就是说，这个人要上根气的人。上辈子修得很好的人才定得下来的，你去看看很多领导、很多老板，碰到什么事情很稳的，一直很定得下来。这种人上辈子有修的，一碰就跳，一碰就跳。这种人上辈子没好好修啊，所以学佛的人很稳定，坐得住，站得稳，对不对？你看师父开车，如果在下面还是。一会儿这样，一会儿这样，头不停地动，手不停摸摸头啊，喝喝水。这种人定不下来，告诉你没修养，所以要稳住啊，啊，觉正定，啊，那么定要上根立志，立就是啊，非常啊能够做到，智就是智慧，有智慧，所以聪明人、心地善良的人才能学习。这个觉正净，啊，这是首先必须做到，不善良你学不了的，啊，所以行持，我们行持什么？就是要行为上持戒，啊，行为上持戒，啊，那么不能啊开戒，所以很多人就说，哎呀，吃东西的时候我开戒，不要去开戒。守住自己，严持戒律，严守戒律。严守戒律的人不会犯法，啊，你们知道吗？不犯法不会抓进去啊，不犯法的人不会啊受到啊各种各样的啊人间的啊不好的磨难。所以为什么叫学心灵法门的人要遵纪守法？一个人要学会严持戒律，不要犯法。就是2500年佛陀有1250众聚，对不对啊？大家都在一起，你相互之间也要懂礼貌，相互之间也要僧团之间要不能破坏和合僧众，就是守戒。你们今天虽然不是和尚，但是你们都是居士，居士跟居士之间就不能破坏居士跟之间的感情，学佛人之间的感情。你们这边讲他不好，几个人团起来讲他不好，讲他不好，你这个人就是破坏和合居士，听懂了吗？所以师父跟你们讲，诸恶莫作，啊，诸恶莫作，诸恶莫作其实就是小乘佛法。一个人我说我不做坏事，你只是小乘啊。管住自己，我不做坏事就好了。
我也不帮人，我不做坏事，啊，我守纪律，我守戒律。那小乘呀，你说你一个邻居就知道自己不犯法，把自己家门口打扫得干干净净，从来不帮助隔壁邻居的，从来不帮人家的。人家说啊，那个伯伯啊，你帮帮忙好吗？我妈妈年纪大了，拿那个东西拿不动，你能帮她下去拿一下吗？我不帮了，我自己就可以。那这种叫小乘，所以小乘是管自律，自己守戒，有自己的戒律，完全守得很好，所以众善奉行，那就是大乘。众善，所以这个八个字里面叫诸恶莫作，其实就是小乘法。那么众善奉行就是帮助所有的人，大家听懂吗？帮助所有的人叫众善奉行，是大乘佛法，利益众生的。所以善恶标准就是戒律。你心中如果知道什么叫善，什么叫恶，你就有戒律。你今天活了半天，你都不知道什么叫对，什么叫错，你这个人身上没有戒律，没有守戒，大家听懂吗？所以你的身心一定要守戒，身体守戒，心也要守戒。这很多人一辈子的身守戒，心不守戒，有的人心守戒，身不守戒。所以很多犯戒的人，学佛的人经常还说，哎呀，我们修心不修身啊，完全都是邪知邪见，听懂了吗？所以学佛人出家人坚决不能犯戒，坚决不能犯邪淫的。佛教有一个基本常识是什么呢？叫三规众戒菩提心。众戒就是全部要守戒，菩提心就是广发菩提心本愿，佛性本愿，